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请看感应篇第二句：善恶之报，如影随形。开端这个四句是全篇的总纲。向下的文字都是这四句的详细说明。总纲的前面两句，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，这是讲感应的原理。借着这两句，善恶之报如影随形，是说明报应的事实真相。四句当中有理有事，虚空法界义正庄严，是一个大的感应果报。一个世界，一个社会，是一个小型的因果报应。那么说到一个人一个家庭啊，这个是最小的业因果报，所以佛说的一切经也离不开这个原理啊。华严经所讲的五洲因果，法华经讲的一尘因果，由此可知，事出是法，就是一个明显的因缘果报。所以佛家常讲，万法皆空，因果不空啊。昨天我们读到这个宋朝魏忠达的故事，实际上是举他来做例子，哪一个人哪一个众生不如是。我们一生所造的罪业无量无边的，特别是现代人啊，古时候人也造业啊，就连魏忠达来说啊，他造的这个业恶业太多了，可是比起我们现在的人，他还造的少啊。现在人所造的恶业比他至少要加上百倍千倍都不止啊！这什么原因呢？古时候人从小接受过圣贤的教育，啊，所以魏忠达所造的一切恶业是念头啊，恶念啊，没有啊成为行为也啊，我的念头有，我的事情不敢做，为什么不敢做呢？圣贤人的教诲，现在人不但有恶念了，他敢造啊，
罪业最大的是不孝父母啊。侮辱三宝啊。这个事情我们想想我们自己有没有做，我们一生起心动念所作所为自己想想能对得起父母吗？能对得起三宝吗？这个罪业就不得了啊，何况其他。无量寿经上讲得好，先人无知啊，换一句话说也不能太责备他了啊，这个是人人君子之心呢，可以原谅一切造作罪业的人啊。可是鬼神不会原谅你啊，佛菩萨能原谅你，鬼神不会原谅你。那么善恶到头终有报啊。所谓是只争来早与来迟，果报这桩事情，理很深，事非常复杂。我们不能只看眼前的，眼前那要真实的智慧你才能看得出来，凡夫怎么能看到眼前呢？人家存心啊做事，你要看他究竟，然后你才真正懂得果报如因随行。佛家讲果报有三种，第一种呢，现报，凡是果报都有因都有缘，因缘果报吧。因过去生中所造的，缘是现前的，现在所遇到的机缘，把你阿赖耶识里面这些业因又牵引出来了，于是变成现前的果报。善因一定有善的种子，这个善的果报一定有善的种子，种子是因，遇到善缘，善缘缘有两种，叫增上缘，有顺境的增上缘，有逆境的增上缘，顺逆增上缘呢都有很好的果报，那是什么呢？你的因好啊，阿赖耶识里头有善的种子，善的因呢。如果这个阿赖耶识里头是恶的种子，恶的因，遇到善缘也会变成恶事，也会有这个恶的果报现前。这些事实真相，我们只稍稍冷静观察，你就很清楚、很明白嘛。我一生所遭遇的，诸位同修
跟我很多年，你都看得很清楚啊。我遇的这些缘，有善有恶。啊，这个善的缘，遇到几位好老师。啊，方东美先生接引我入佛门，张家大师给我奠定根基，啊，李炳南老居士成就了我，啊，这个是善因善缘，啊，以后我在弘法过程当中，我自己出家的道场不能容纳我，我被赶出来，我远了。哎，想想后来的国报好不好？那国报好啊！我要不被赶出来，我这一生不能成就。啊，为什么原因呢？成就要在讲台上千锤百炼了。我那个道场纵然对我再好，不肯让我讲经啊，没有讲台的机会啊。那是恶缘后来的果报好啊。啊，我这个以后遇到韩馆长，韩馆长这一生当中30年来帮助我，成就我了，给我讲经的机会。啊，道场这个管理的权，啊，他完全拿去了。有很多人跟我讲啊，出家在家了，啊，韩馆长夺权呐，啊，我笑笑，有人管是不是更好吗？我就不操心了嘛。啊，所以一般人看到我，哦，这是逆缘呐，啊，怎么会遇到这么一个人呢？在我讲的时候呢，对我讲是善缘，他成就了我。啊，他什么都要，我什么都给他，我的贪嗔痴断掉了。啊，所以这是你是善的因，遇到恶的缘。果报还是善的，啊，我有今天的成就，啊，别人说他不好，我感他的大恩大德，这个是世间一般凡夫见不到的呀，啊，业因果报啊，只有真正有智慧的人才能看得清楚吧。才能明白，最重要的是你的存心呢，心是因呢，啊，外面是缘，所以纵你的心好，因好，遇到恶缘，后来结果还是好的。种善因得善果，造恶因必定有恶报，这个道理这本书上显示的非常清楚，非常明白。这报有现报，现报是你的因强，缘也殊胜。第二种啊，叫生报，生报是这一生没有见到果报，来生果报再来生。啊，我们在这个世间也看到许许多多这一类的事情。啊，有善报有恶报。啊，似乎啊不是这一生的因。
啊，这个人是善人好人，但是他的果报不好，生活贫困。这个人是个恶人，发大财，大富大贵。这个我们知道，他那个富贵的因前生种的，在这一生呢，他成熟了。这一生所造的罪业，来生再受果报。国报通三世，还有一种叫后报，第三世以后，不定什么时候，有的时候是隔很多世，因缘遇会的时候，国报还是会现前。明白这个道理，我们起心动念要纯，心地要厚啊，心地厚啊，这个人决定要后福。心地薄的人决定有凶灾。这个道理事实真相啊，我们都要懂得。注解里头有一段说，造作善善恶恶，报应如影随形。如影随形是比喻，形是我们身体，身体在阳光之下有个影子，影决定随着你的身形不离，说明报应就像这样的。所以千万不要误会啊，造恶没有看到果报啊，恶的果报。于是乎信心就失掉了。古人讲啊，造作罪恶的人现在没有受恶报，是他前世的福报没有享尽，他所想的是前世的福报，前世福报享尽了，恶贯满盈，他的果报就现前。同样一个道理，心善行善，而没有看到他福报现前，甚至于看到他自己本身，他的家庭还遇到很多的凶灾。很多人看到这个现象，对于因果报应的这个事不相信，这个他不晓得今天所受的这些凶灾是过去生中的恶报的预报，等到这个恶报预报受尽了，福就现前了。所以是善果缘成啊，善心善行绝不衰退，无论在什么逆境逆缘之下，你的信心坚定，你的善行不会退转，这个人真正有福啊。我们过去在台中求学的时候，李炳南老居士教我们读《
陈洪谋编的五种仪规。五种仪规里面有一篇陈希夷的星象篇，老师特别注重啊，叫我们要好好的去读啊。细读深思啊，努力的奉行改过，真正修行人天天检点自己的过失啊，你每一天你能把过失发现了，这在佛家讲开悟，你开悟了。你每一天把这些过失改过来，这叫真正修行。这是真实的功夫啊！后福无量无边。改过一定从心地上改，心是根的，祸福之根。一个善念，福之根的；一个恶念是祸之根的。祸福无门呢，为人自找。所以从前在家里面有父母教，上学有老师教，实在说我们现在这一代众生呢，很不幸的没有人教了。我这个年岁还沾到一点边缘啊，小时候父母教，上学的时候老师教，沾到一点边缘，到台湾我还沾到一点师承的边缘，这可真是万幸啊。佛法里都常讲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亲近的老师，一般人亲近的人很多方东北先生的学生很多，张家大师的徒众也很多李炳老的学生也很多，成就为什么不一样？我曾经跟诸位说过，好学你能够好学，你遇到这些善知识你就有成就，你自己不好学遇到也空过了啊。好学是自己的因啊，遇到这些大善知识这是缘啊，善缘啊。所以最重要的还是自己的因行，自己没有深厚的因行，这个因行是过去生中生生世世所累积所修成的，这不是这一生的。所以我们看到这好的老师学生很多，真正有成就的不多道理在此地，语言相同啊，因不相同，果报就不一样了。我们了解这个道理，明白事实真相，就知道自己应该怎样修学。今天诸位都晓得，
世间会有灾难。不仅是东西方啊古老的预言这么说，我们能看得出来。从什么地方看出来呢？人心。中国古书里头说的很多，人心厚道，老臣呢，社会安定，人民有福。如果这个世人都充满了猜疑啊、猜忌、贪嗔痴慢、是非人我，这个社会不安定，这个世界不太平。那么要挽救这个劫难，实在讲《了凡四训》跟《感应篇》这两部东西很有效果。我们每天读诵受持，依教奉行，老实念佛，求生净土，你就决定能做佛了。所以同学们要求我讲这两样东西，我也很欢喜啊。这两样东西在现在讲最其实际啊，佛家讲的是切机切理，最切实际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此地。